原来睡觉，我们年轻的时候没有哪个人打呼噜，这个人睡下去以后，我们就感觉这个人睡觉就死了。哎，我说你怎么睡觉就好像你死去了一样的，一点声音都没有。但是呢，你这个胸部也在慢慢的起伏，我才知道你没有死。我们经常跟我们的医生这样子开玩笑，到了一定的年纪开始打呼噜了。还有一种呼噜是最可怕的，叫做呼吸暂停综合征。这个呼吸暂停综合征的这个呼噜就是非常可怕的，它可以致命。这个呼噜就是彼此起伏，打得呼或者彼此突然什么声音都没有了，大概可以持续到30秒钟。他接着又开始了。这样的人他比较容易猝死，比较容易心梗，就没有呼吸了，就死亡了。所以出现这种呼吸暂停综合征的时候，大家要去就诊，去看医生。我们现在有手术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哎，我做完手术以后，我就不会出现这么大的声音打呼噜，出现一个呼吸暂停的呼噜声。但是呢，我们平常的呼噜，为什么我们在年轻的时候没有，年老了以后我们会出现这种呼噜声呢？挪威跟大学的一项研究，年龄在40岁到67岁的女性，这一组人员里面发现，有一半的女性她们有令人不安的鼾声，其中14%的人在这种打呼的时候，她的呼吸是不规律的；13%的人在睡觉的时候，这个喘息有着不成程度的呼吸障碍综合征。更年期以后，我们女性的雌激素和妊激素都在下降，我们中年女性更容易出现打鼾、呼吸的不规律。我们如何解决这样的问题呢？一定要注意自己的饮食，特别是要均衡饮食，这一点非常的重要，什么都要吃一点。我们可以吃一些大豆、黄豆，最主要是大豆里面含有异黄酮。出大豆的时候可以买些大豆，炒着吃、煮着吃、开汤吃。如果没有大豆的季节，我们可以吃些蚕豆。另外呢，我们不是还有一些蚕豆吗？大家炒的蚕豆嘛，没有事的时候就往嘴巴里慢慢的磨。一个呢，磨我们的牙齿的这个力度啊，来锻炼我们的牙齿。另外，我们补一些异黄酮，这都是非常有好处的。如果说你的症状非常厉害，你的家里确实发现你有呼吸暂停的现象，这时候我们就可能就要手术治疗了，怕引起猝死。